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天我们来修一张华硕的 Z790-i。根据老板描述，这张主板自己升级了一下 CPU 之后，就再也点不亮了。我大概查了一下，这张主板的价值在3000块钱左右。如果能够给它修好，你们说收多少的维修费比较合适？下面开干。上链之前，我首先检查了一下 CPU 底座的针脚，发现这个地方有一个针脚已经断了。我打开点位图查了一下，发现这个针脚是接地引脚，应该影响不大。同时还发现这个螺丝孔的位置已经露铜了，这应该是在装 CPU 散热器的时候划伤的。我仔细观察了一下，没有断线。下面来上链开机，这里的指示灯没有任何反应，说明主板不能够触发。我们打开葵花宝典，导到600系到700系芯片组的上链时序。首先测量红色部分的电压和信号是否正常。VCC-RTC 3伏正常， 3伏 SB 正常， 1.8 伏 SB 正常， 0.82 伏 SB 正常， 1.05 伏 SB 正常。我们再来测量 RSMSET 是否正常。通过点位图查询，可以在 SD2 这里测量 3.3 伏正常。再来测量 Power Button 信号有没有去触发桥。通过点位图查询，我们可以在 I/O 的60角测量 3.3 伏，按下开关变成0伏，松开又回到 3.3 伏，说明 I/O 已经去触发桥了。再来测量 Space 4和 Space 3是否为高电平。Space 4信号可以在 I/O 的84角测量，电压为0。我们再来按开关试一下，没有任何反应，说明桥没有发出 Space 4信号。给我一点时间，我把这个信号从上到下全部测量一遍，看一下是不是桥的某一个待机条件不满足。桥的待机条件我测量完了，全部正常。于是我把BIOS资料重新刷了一遍，现在还是不能够触发。那最大的可能性就是桥空焊或者是桥损坏。我们首先给它加焊一下。桥我已经加焊好了，开机还是不能够触发。忙碌了2个小时的任师傅又白干了。于是我又订了一个新桥，等他回来之后我们换上去，看一下能不能触发，或者是有没有大神能够指导我有没有条件漏查了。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。好吧，今天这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这里。很遗憾今天屏幕没有成功点亮，